你笑得够不够走？心上的天角不远，你越来越风云变色。现在是这翱翔翱翔翱翔过，下面煮着煮着煮成球。阮妈妈的热红茶要改做热绿茶，阮大兄的热咖啡要改，你听好清楚哦。阮妈妈的热红茶要改做热绿茶，阮大兄的热咖啡要改做冰咖啡，要加2粒奶球。阮小弟的冰红茶，阮妈妈要热红茶改做热绿茶，阮大兄要热咖啡变成冰咖啡，佮要加2包奶球。啊，阮小弟要冰红茶改做冰咖啡，佮要加2包糖。啊，阮小妹。你听好清楚哦！阮妈妈的热红茶要改做热绿茶，阮大兄的热咖啡要改做冰咖啡，佮加2粒奶球。阮小弟的冰红茶要改做冰咖啡，佮要加2包糖。阮妈妈的热红茶要改做热绿茶，阮大兄的热咖啡要改做冰咖啡，佮加2粒奶球。阮小弟的冰红茶要改做冰咖啡，佮加2包糖。阮查某囝歹势，伊无咧啉浓缩果汁，要改现拍果汁。我的冰红茶要改做鸳鸯，佮要去冰少糖。什么都能这就是出道太久的问题。接。什么啦？真的，这出道太久前辈你笑得够不够走？心上的天角不远，你越来越风云变色。然后，是我小时候的偶像，我从小看他的戏长大。你不要一直在重复这一段话，我又要回说，我小时候才看你的戏吧。现在那些小女孩都变大神。差不多，有些是妈妈啦，你不要人家长大就叫大神。对不起，我自己，对不起。